头发容易分叉呢，是跟它的这些头发里面的角质的构造是有关系的。因为头发有些在尾端的地方，它的营养已经比较吸收不到的情况之下，如果常常接受一些吹染整烫，它的角质层构造被破坏掉之后，这些蛋白质之间没有办法做一个好的连结，就容易做造成分叉。另外有少数的原因是因为先天的一些基因的这个缺陷而造成的分叉，或者是头发结构的异常容易断裂，那这些方面当然就是也就需要透过专业的皮肤科医师去做一个诊断，然后进一步的治疗。那如果是一般吹染整烫引起的这个分叉或断裂的话，第一个当然是要尽量避免这样子的一个过度频繁的一个造成头发的一个伤害的这些情形。那再来的话就是平常洗完头之后，润丝巾的使用是会有帮忙的，但是提醒润丝巾呢是要润在头发上面，并不是润在头皮上面，因为润丝巾如果常常接触到头皮的话呢，很容易堵塞毛孔而造成毛囊炎。再来的话就是除了润丝以外，后面如果头发特别容易干燥分叉，可以透过发膜的这一种类似像头发的面膜的概念，去提供头发一个滋润的这个养分，这样的情况下也可以减少它分叉的情况。